艺术点亮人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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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艺术点亮人生。墨脱就是这样的一个地方，之前与世隔绝，它不仅仅是自然的这种美的力量。我的祖籍就在墨脱，对，文巴人。我的音乐其实啊，就是两种，一种就是纯文巴族的这个老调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自己的原创。然后门巴族老调这个，基本上都是从姥姥那里学来的，教我唱。对，就是悲歌，门巴族老调悲歌，就是他教我这首歌，口传的这种感觉，一句一个句，一句一句，一段一段的就教。反正这个歌就是对我来说也有很多的这种，我在不停的，我每次唱一遍就是有更深的这种情感。我刚开始的时候我唱这歌，我每次唱完我就控制不住，就老想哭老想哭，有时候是边哭边唱。我前世肯定做过鸟，就是他们就聊到这些话题，然后就老爷就指着我说你，我说老爷我是什么呀，我前世是什么呀，你前世是个布谷鸟。他说，我说布谷鸟就是那个布谷布谷布。我们前面姥姥姥爷家住在一个小山坡那边，然后山坡上小时候因为我基本上都是跟他们生活在一起，经常听见布谷鸟的声音。所以这辈子还真的是这样，我就不喜欢关在笼子里边，就是喜欢就是想飞到哪就飞到哪这种。我生在长在林芝，我没有在墨脱出生，甚至在墨脱有这种生活的体验。挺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就是这样的，就是根在，但是根其实是剥离开的。我们只有靠我们的想象和我们的这种意念去看到它，去感受它。之前小时候初中高中的时候，我都跟父母请求过，我说我可不可以去，我想回去。直到2011年，然后我才有机会真正的去到墨脱。过了雪山那个隧道，然后慢慢的再往前，越往前开，那个植被就逐渐就变化了，就热带植物了，就开始出现。就这种感觉，就是回家了的这种感觉，就真的是，不只是我一个人回去，这种感觉，对，我是就是带着我的整个的这个家族，老的小的，代表他们回到故土这样的一个感觉，对，也挺复杂的那个情绪也是，因为中途这个有很多的，我们家族里面有很多的这个。变迁和这个故事啊什么的，对，所以也是
情绪也是挺复杂的。步行走差不多18个小时，你太能走了。他跟我说你慢一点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开始就是在我自己的那个世界里了，我就一步一个脚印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就哦，我的先辈们，我的长辈们，我的姥姥姥爷们，他们都是这条路走出来的，现在我在触摸这条路。我觉得这个就是精神上的这个力量，对，是他们给我的这个能量。